看到这里停的这些小车、摩托车，全部都是来鱼排这边海钓的。大家好，我大强，在我身后大家看到的呢，就是位于惠东延州的一片鱼排美景。我现在所站的这个位置啊，就是通往鱼排的一个水中长廊。那么来到这里呢，大家可以体验出海观光、坐快艇，而且还可以在鱼排上面海钓，以及品尝鱼排上面的美食海鲜。我现在带大家进来看一下。 我们沿着这个海中长廊一直往里面走，前面看到的都是搭在海里面的这些鱼排餐厅，都是本地的这些渔民在上面生活。而且呢，前面这里是一个餐厅，我们现在进去看一下。哇，走在这个木板上面还是挺惊险的，因为它这个木板呢，全部都是好像没有固定，都是搁在这上面的。你看，踩在上面咯吱咯吱响。 好，现在已经下来到鱼排这里了，可以看到这边的房子啊，因为长期饱受海风的腐蚀，所以已经变成了这些黑色了。这些木板也是全部都是黑色。这里是可以吃饭吗？啊，这里还有好多人在这里钓鱼啊。这个是海钓吗？钓什么鱼这是？ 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个鱼排的面积还是非常大，一直通到那头。前面还有一条长廊，可以通到前面有一个像一个鸡蛋一样的房子啊。刚刚问了一下老板，现在因为鱼排上面不允许经营餐厅，所以呢就没有办法在这上面吃饭了，只能去到附近的餐厅。看他们还有晒了这些腊鱼腊肉。 这里还有一个告示，上面写了，如果要过来鱼排上面钓鱼，票价是30块钱，也还好，不贵啊。自己带鱼竿、带渔具，直接在这边钓就可以了。这里是晒了一些鱼竿、小鱼仔，确实是能够感受到浓浓的渔家气息啊。站在这个位置也不错，对面看到的这座山就是观音山，也叫风车山，是直接可以登顶的，上面还有一个庙。 去到山顶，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云海。领略山河美，不走寻常路。我是大强，关注我，带你探秘更多小众秘境旅行地。拜拜。老乡，看完点个赞呗。